由于这个时间阳气很足，这个时间上市的所有的食物，它们的阳气也很足，所以有的人你就会感觉到发，也会有这种上火，或者是有旧病复发的这种情况。那这种时候应该怎么办呢？我们就要注意了，有些食物在这个时候吃，它是非常补身体阳气的，但如果你身体虚不受补，或者你是一种过敏体质的话呢，你就要注意这四种食物呢是这个时候上市的，而且它们都是帮助我们身体的。那樱桃呢，它是补心血的，蚕豆呢，它是帮助我们补气的，大蒜呢，它是帮助我们抗病毒，也是补阳气的，还有就是小麦，它是滋养我们的心气、养心阴的。这几样东西呢，其实都在这个时候是给我们的身体增加动力。因为在夏天这个时节仲夏了，我们身体要长一长，要长就需要动力，这些东西都是帮助我们补阳气、补动力的。它们能够帮助我们来补阳气、补动力，帮助我们养心。我们人体之所以能够快速的去生长、去修复，都要靠我们心气的去推动。所以这些食物在这个时候就适合我们来吃，这样呢，我们把心养好了以后呢，人体才有动力去生长、去修复。养好了心，到了夏天三伏的时候，我们的心脏才能够承受夏天那种热、那种汗、那种负担，才不容易出现问题。一年中呢，有两个心源性猝死的高峰期，其中的第二个高峰期就是在三伏最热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人体的心脏负担非常重，也就是刚才有些朋友你们讲的那个出汗多，就是非常伤心的，因为汗为心之液，经常出汗呢。那这个心气就会虚了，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注意，如果你心气一虚，到了夏天的时候，非常非常的热，汗出的越来越多，人呢就越来越气虚，就容易出现心脏的问题。汗为心之液呢，就是表示它是非常宝贵的，我们一定要注意，不能让自己盲目的去流汗。当然，如果你运动的时候自然的出汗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要让自己不断的去出虚汗，或者睡觉也出汗。